大妈乘坐飞机旅游，竟然偷偷往发动机里丢硬币，被工作人员发现之后，她更是理直气壮地说自己这么做是为了给飞机上的人祈福。询问她已经扔了多少硬币时，她死活不肯说实话。没有办法的工作人员为了安全，只能改行程、检查飞机，然后报警。结果大妈被送上了法庭，一查才知道他早就把中国国籍改成了日本，还经常破坏我们的公共财产。这次更是严重威胁到了航空安全，让航空公司损失了将近100万元。法官立刻判他坐牢30年，并且赔偿航空公司所有的损失。出狱之后，他将会被驱逐出境，终身不得再踏入中国。大家怎么看这个判决呢？评论区里告诉我吧。